大家好，我是阿七，我现在在辽宁锦州临海市的辽西九华山这边。非常不幸啊，早上飞无人机的时候直接撞上电线，然后无人机报废了，现在只能把它寄回去，然后使用一个随心化，就是买了一个保险啊。我是在我停车子这里起飞的，准备飞到里面去，然后在马路上面被那个高压线给它撞上了。还好现在的话已经处理完毕了，残损的无人机已经发回厂家，然后他再给我发一个新的过来。现在已经中午的12点了，再去充个电，昨天又把电用完了。就是天上的这个高压线啦，哎，好烦呐，真的。昨天晚上100%，现在只有30%了，再充一下。电的话刚刚已经充满了，然后出发了。走上环城路了，一会儿就出城了。刚刚我在骑车的时候，大江已经给我打电话了，就是我随心换的那个飞机已经发货了。他这个飞机不是说我把它寄回去然后他再给我发，而是说我现在快递已经收走了，然后他立刻给我发一个新的过来。这种的话速度就会很快啊，因为2天的话可能就到了。这边的话是一些玉米，这些是种在这个田埂上面，可能收割季收不掉吧。然后看一下这边的话已经都收完了，那边的话还有一大片没收掉。看一下这边收完的地里面就剩了这些玉米杆了。现在到阜新的话还有100多公里啊，下午的1点多了吧。现在就是用这种拖拉机，然后给它拉回家。这么多玉米芯是留着干嘛？好多羊啊！这羊为什么头是黑的，身子是白的？出了农村小路了，刚刚不知道撞到什么了，还是我东西掉了。看到一个小镇啊，然后我们去吃点饭吧。哎，不知道哪里有啊？对面有个快餐盒饭，但是不知道现在有没有啊？下午的3点钟，但是挺饿的。还有的吃吧。像那边就不行吗？我这边逛比才慢点啥的，你这边我觉得你慢点。别说就行，买没事，别别说就行。对。我来是看的，我给你打工的，我们。这是什么？我给你打工的。19公里。
了几个小时到达义县了。这里是义县的职工文化广场，在这里休息会儿吧，睡一下，太困了，天天休息不好。这里刚好有一棵树，然后可以挡一点太阳。睡了一个多小时，太阳都快下山了。刚刚我走到前面去逛了一下，然后也没有什么遮阴挡雨的地方，就是一个大广场。现在去看看有没有超市吧，去买一点菜玩，然后回来做饭。夕阳蛮好看的，这里有个小区，有很多饭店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大超市。一个居民区啊，那里有一个综合超市，不知道它有没有生鲜卖，就是普通超市，烟酒什么之类的，好像就这一家大一点。来多了？少一点吧，反正。这少不了，这就得连块儿，这是一块多少肉包？我从这嘎给你拉，少点。嗯。这是什么？骨头，要不你就糊块骨头得了。这多少钱？12块钱一斤。那就拿那个吧。这个几块钱？金辣条。跟肉是一样的。金辣条几块钱？3块钱。太阳已经下山了，花了25.8元，买了点大骨头，然后一根萝卜。你炖个汤，回来发现这个厕所关门了，然后现在已经有人在唱歌了，我们可能得换一个地方。从县城的一个边缘来到县城的另一个边缘，好像到了。大凌河国家湿地公园，这个城墙叫安泰门啊。然后我的车子停在了旁边好远的一个停车场，等一下把它骑到这个门口。这里的话有游客中心吗？就在这后面放下，然后骑到那上面应该就行了。逛了一大圈，终于在这个城墙的后面发现了一个露营的，不能说好地方吧，但是露营还可以的一个地方。7:30了，在这城墙旁边露营啊。之前是找的这个地方，但是里面那些都是土路啊，也是一个停车场，可能如果车子多的话就在那边停的多一些。这里是一个公园健身的啊，我就在这个拐角吧，还有灯挺亮的。现在这边晚上的最低温度只有5度了，偶尔还是有点吵，因为处于一个十字路口，晚上的话应该会好一点。唉，有点冷啊，我这个帽子我就不下了，这样的话大家可能看得不太清，没有办法，确实冷。今天煮个汤，好像有个1斤多的这个骨头吧，这个叫铜骨吧。我去，我觉得砍一下它就真的就给我砍了一刀啊，这也太大了吧，这我自己也砍不了。你看这么大一根骨头，也是有点醉啊，我以为它会砍得比较小，谁知道这么大，这怎么炖？只能把这个肉给它切小一点吧。
肉也蛮多。这个肉的话一共花了20块钱，然后那个萝卜花了几块钱。先把它出个水啊，因为要煮汤。现在这个灯已经关掉了，所以的话就只能自己点灯了。烧的还是蛮快的嘛，都快烧开了。再煮一会儿。冬天吃一个，大骨炖萝卜。把这个出好水的这个，哎呦我去，这么大，都捞出来了。再把肉倒进去。加水，加水，2瓶矿泉水进去，还有这个萝卜，这样切会不会？加开吧。刚刚竟然忘了加盐，哎呦我去！呜，来一点盐，这么多应该够了，多来一点吧，反正就是汤嘛。看一下这个天气，这两天最低温度能达到5度了，所以的话确实挺冷的。然后我今天晚上炖了一点萝卜大骨汤。暖暖身体啊，上气了，现在再煮一会儿就 OK 了。20分钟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先关火，然后再焖一会儿，打开看一下，应该是熟了。开，今天的话就不煮饭了，吃点肉。这个好像是肉里面的这种血水啊。买了一包泡面，然后啃点泡面，喝点汤，就结束了。这个汤，这个调料的话留着明天吧。可以了，肉都炖烂了，就是有点烫现在。今天晚上在这个城墙上面录音。城墙边上吧，比较清淡，就放了一点盐进去，吃点萝卜。哇，入口即化呀，炖的时间有点长了。喝汤呢，这个汤太烫了，然后我想了一下，然后把这个泡面给它放到这个小碗里面，因为我没有那个深一点的碗，只有这个小盘子，所以的话只能倒在这里泡一下了。哎呀，还不好倒，我有勺子，我想起来了，拿勺子过来。我有勺子，排骨汤泡面，大骨汤不算排骨。哇，一定特别香，正好汤也冷了，面也泡好了，等一下用这个把它盖起来啊，这样。OK，
很完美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，泡软了。哎，差不多。还是有点硬，泡不软了。哎，这个碳就温度就刚刚好了，感觉油有点多。这么大一个骨头，哎呀我去，煎不动了。哎呀，穷到吃泡面了，兄弟们！哎呀，穷到吃泡面了！哇，可以可以可以！哎，吃泡面吃泡面！哇，这么大一个骨头！大骨面已经吃完了，不知道这两天是没休息好，还是被这个北风吹的，天天都有点困，有点头痛的感觉。下午躺在那里还睡了一个小时，好像。吃完饭了，东西收一下吧，到帐篷里面休息休息。气温越来越低了，而且现在外面就是露水特别大，不知道为什么帐篷全部湿掉了。晚上最低温度只有几度了，垫子都给它多垫两个。今天走了六七十公里啊，来到了义县。我们现在是在义县的安泰门啊，这里是以前的古城墙，当然也就是遗址了，就剩一个门在这里。今天晚上过来的时候已经漆黑麻糊了，明天起床的时候再带大家看一下。这里离阜新的话还有70多公里吧，可能左右，明天就能到了。到阜新的话，我们预计的话会多待几天，然后我的无人机也是放在那里的。最重要最重要的可能会在阜新会，可以说吧，这次最重要的一个目标就是到阜新去考察一下。因为据说就是我看到的消息是，阜新是中国这个房价可以说是非常最低最低的几个城市之一啊，不能说它是最低吧，但是它是价格偏低的几个城市之一。明天我们去看一看，瞧一瞧。在外流浪2年多了啊，也尝试过各种各样的旅行方式，以骑三轮车、自行车还有摩托车，然后也包括中间也去横店，中国的好莱坞之城啊，然后去跑过龙套，当过群众演员，然后目前的话走遍中国的东南西北啊。确实在我的内心来说，这样的旅行方式就是骑自行车骑摩托车，因为都已经体验过了，所以这样的旅行方式我觉得就是我觉得我的体验已经足够了。下一次的话我想的是自驾游，或者说找个地方定居了，就是以生活为主，可能就不会再就是说目前的考虑是接下来有两个方向。当然不管哪个方向都得先存钱啊，你不管去做什么，比方说去自驾游呀还是找个地方定居啊，都是需要
去挣点钱，存点钱，才能有接下来的计划。总结来说就是一句话吧，船到桥头自然直，当我们遇到问题的时候就去解决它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